哎呦，斯考特这个位置要被打一套了。OK， 要被打技能了，要死了。小威等下一个闪现翼。对呀，小虎也可以交闪。OK， 小虎先交闪，那小威这里还要交吗？感觉这波其实一个闪够了。这个对局应该是纳尔在猪女脸上跳骚舞来了，直接挂虚弱，水炮逼闪，我压力很大，勾到，但是小明有治疗的，对，直接治疗先抬血量，这里 EDG 下路要被卡线了，好难受啊！没闪的亚飞还不敢往前走，卡三只兵在塔前，不敢王过来了，被睁眼看见。小虎就在下路抬回来，水炮没接到，直接打了个闪现。下路保镖小虎，对，老子推了线就往下走，哎，嘎子，等一会儿沙环推进来。这里路被封死了吗？路被封死了，小飞进来挑棍，那个一个都走不掉吗？有没有说法呀？给红城，沙皇能死吗？叫 Q 闪现 Q， 不来想硬换换掉了，变身也要死，没有用了。哦，下路一波打炸了，来了最经典的沙皇加亚飞前期打架，然后爆炸，还能逮到吗？没抢到，但是节节撞墙了。申明在旁边给个 buff，OK， 人头在上。技能全被躲了，要不算了。啊，针对性打得好啊！打到来，打招呼来，先涂洒石阵吗？说小威这边要突破技能，哎，抬回来了，抬回来了，抬回来就有了呀，还是要开大 ，OK。对，哎，这个来月，要来月猪女，猪女死就死，无所谓，没关系。这个猪女对于 RNG 来讲，只要她不是存在送，只要不是那种崩养出一个怪纳尔出来就死了，真无所谓。哎呦，小虎不能死啊，小威就在旁边，弗兰杜这里有点后悔，交闪躲然后再踩翼，被跳棍留住，哎，给纳尔变大了，但是这里能刷 Q， 小威分身加主身的大招很快的把 Q 刷出来，直接一棒子把纳尔敲昏，还要金，这什么意思啊？纯这什么呀？哎，喊 AJ 抽啊，给他发信息啊，快哦。哎，总上来进化直接秒杀，直接给 AJ 发消息，阿梅金钩呢？哇，这波嘎啦好帅，来抽奖波，直接喷水，泰坦都被秒了，被秒完了，兄弟，乖乖，这叫比赛啊，这个大招封路，哇哦，哎，手表，原来是肉身勾引，小威假猴被推回去了。这波怎么说？卢香华里，往上洗，有点后悔。OK， 拆塔，拆塔，布雷泽来了，布雷泽的第一次参战，还是没有助攻，就是在旁边看，自己家野区回，选择了直接避。压力太大了，自己家野区自己不敢走，有勇士敢走，后悔。来了布雷泽这一把的第一个参战 ，OK， 但是那边不敢开，兄弟。对，发现有眼 ，OK， 有眼就要小心，猪女先去探。一头烂猪，开猪有什么用啊？布雷泽巨自信，老子巨肉，随便开我。开了猪，猪开在下面都要笑，真的。色庄尼和刚中一起笑。来了，弗兰朵这边被粘住，总上来，怎么上好推很好，但是没伤害啊。骚扰露香 ，OK， 还再杀一个 Viper，OK， 杀两只，这波 Viper 好像吃了挺多钱的。怎么说？美狗上来想开，来提速了，太折磨了，确实。
Scott 本来想推，被嘎拉闪现再点嘎子，嘎子秒进化、啊、被推回泉水，化解的有点慢了感觉，被推回泉水，我巨后悔啊！死灵没死，剩小薇跟小虎，小薇还有大吗？为什么？再抬回来，直接把人杀完了。Miko 又复活了，最后他还有大呀？不知道 Miko 能守吗 ？Miko 复活，要不算了，放了 KDA。哎，还要杀，还要杀，还要杀，给个面子喽。声明猛叫，别杀他，别杀，别杀，别杀！这声明点基地点爆了。哎呦哎呦，我有瞬间移动，卡了。OK， 来了没感觉。经典喝水一口，最近只喝一口水。